什么异常啊，但是单吃止咳药效果是不太好的，所以一般采取联合用药，比如像这个布地奈德这样的吸入性的糖皮质激素，加上像沙丁胺醇这样的支气管舒张剂，再加上吉制糖浆这3种药物联合。第3种呢，就是胃食管反流性的咳嗽啊，这种除了咳嗽以外，它还伴有反酸烧心，因为这种咳嗽啊，主要是胃和食管的问题导致的，所以止咳药啊它是无效的，一定要先解决胃食管反流的问题。比如可以吃一些像奥美拉唑这样的抑酸药，还有多盘利酮这样的促胃动力药。所以如果你的咳嗽一直不见好，一定要从这几个病去考虑。当然，具体怎么用药还是要听医生的啊。像支气管肺炎或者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就去看看呼吸科；胃食管反流呢，就去看看消化科。你学会了吗？转发出去，让更多人知道。